你爸爸他真是个勇士，我认为他会打赢这一仗。淑慧，如果我爸爸赢了，他活着走出了医院，你是不是真的要对他守信呢？是的。一平，你不知道刚刚你在你爸病床前面讲的那篇话，讲你对我的感情，你真使我感动。一平，我真的爱你。淑慧，我一直以为你不再爱我了，听到你说千年万年此心不渝，使我觉得就算我为你相思一辈子，痛苦一辈子，我也值得。我们这么相爱，怎么分得开？怎么分得开呀？老天，为什么要让两个相爱的人分开，变成无主游魂呢？一平，一平在，我在你心里那一丝丝一点点的位置立刻就化为乌有了。我再也逃不开了，我再也逃不开了，我身上的符咒再解不开了。走上绝路的，如萍，如萍。
最听话的，你是妈最疼最疼的女儿啊，如萍。你又在干什么？整天哭丧着脸灌黄汤，我魏光雄为了你连台北的地盘都丢了，你还在这吊丧。怪不得我最近几笔生意都不顺，全让你触了霉头。魏光雄，你把我的女儿都害死了，你还说我触你霉头，你这个没有良心的东西，你当年是怎么起家的？你现在你给我闭嘴！少跟我提当年。哎呀，我说晴姐，你就少说两句吧。光雄待你也不错，把你从陆老头手里救了出来，还不是念你们这份老交情。如果光雄不念旧的话，他又何必救你呢？闭嘴！你是哪棵葱啊？你也配这样跟我说话？我王雪晴出道的时候，你还没出世呢。对了，就是这句话，你的年龄当然是比我大多了。晴姐，你自己晓得，咱们就心照不宣了。晚安呐，真是你称晴姐，你可不要敬酒不吃人，吃罚酒。死在你的嘴！晴姐，你不要再冲动啊！你，晴姐，爸，今儿大家把话挑明了说也好。雪晴，你看清楚，安娜早已经是我的人了。以后你对她的态度要好一点，别欺负她年纪小。呵，我还敢欺负他年纪小？我知道，魏光雄，我在你眼里已经是人老珠黄了。现在他是你的人，我呢，我算什么？你在陆家算什么？在我这儿就算什么？我对你已经很够意思了，不会把你排到第九。魏光雄，你这忘恩负义的王八蛋，你欺人太甚，你个土匪流氓！你再胡说八道，我就对你不客气了。你敢！晴姐，晴姐，你不要说了啦，多说话就自己倒霉了。走吧，我带你去做妈去。不去，王八去！我才不去！你们三个欺负我妈一个，等我回到台北，我要去告诉我爸爸，叫爸爸拿马鞭来抽你们，拿枪来打你们。你们完蛋了，我爸爸是个大英雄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光雄，滚开！二姐，你给我看清楚，你给我听清楚，我才是你爸爸，我才是你什么？二姐，你不是我爸爸，你不是我爸爸！二姐，二姐，光雄，你疯了，他只是个孩子。十几年来都养在陆家，他怎么弄得清楚呢？你，我打死你这个小畜生！哎，我先，别跟小孩生气嘛。是啊，光雄，发这么大的脾气就不值得了。你想想看，十年前晴姐还是人家老婆呢，谁是爸爸这种事儿本来就是笔糊涂账。怎么说怎么是，你这么认真是何苦啊？
雪琴，听说陆老头想把这小子抓去验血，你就吓得什么都招了。我看这小子真正的身份也实在觉得可疑啊，该带他验血的不是陆老头，是我。走，小子，我带你去验血，验个清清楚楚，别糊里糊涂帮别人养儿子。走，我们验血去。终于认识你，十几年来我做些什么我也终于认清楚。我走，我认，我再也不会回来了。师姐，别理他，让他出去走走也好，脑子才会清醒。还是叫天明把他们追回来吧。怎么，表示我很在乎他们？我觉得有点不太对劲儿，怕他会对你不利的。王雪琴会对我不利，你放120的心吧。哎，这十几年来他这种一怒而去的场面不知道重演多少次，每次还不是乖乖再回来。他这一套啊，我已经司空见惯，不足为奇了。王雪琴，王雪琴，逃不出我的手掌心的。早就知道，当你太期望一件事情的时候，你就会梦见这件事。一萍，请你不要再说这种傻话了，你说的我好难过，好心酸。事实上我是有很重要的事情来告诉你。你是来辞行的？你要走了吗？你要去美国了吗？不，我还有一段时间才走。你是要进来坐坐还是要我跟你出去？我进来。舒怀，好几天没见到你了。伯母，你瘦了，吃过晚饭了没有？我帮你下碗面。家里还有点牛肉汤，你最爱吃的，我每天都蹲着，我就在想，说不定哪天你又来了。保姆，你不用忙了，我说两句话就走了。哦，那我先进去，你们聊聊。保姆，你不用离开。妈，你别走，他只是来说两句话，他不愿意单独面对我。一萍，你还是那么敏感，这么尖锐。对，我说过，一辈子、两辈子、三辈子，永远都改不了。一萍，好了，你要说那两句话是哪两句？一萍，
雪姨投案，魏光雄一伙人全被捕了。我刚刚在报社得到的消息。什么？雪姨是自动投案的吗？是啊，而且主动提供警方线索，在魏光雄走私贩毒的当时，一举成情，人赃俱获。这是明天要刊登出来的报纸，我刚刚在印刷厂拿来的打样版，您看。那么雪晴会被判刑，会坐牢吗？自动投案又提供警方线索，应该会减刑的。可是魏光雄牵涉的案子太大了，又走私又贩毒，不知道雪姨有没有牵涉进去。总之这个案子不会那么快就定案，总要拖上一年半载。那尔杰呢？尔杰在哪里？这就不知道了。妈，咱们要在爸爸看到报纸以前把这件事告诉他，免得他太激动了。舒缓，我知道你很怕面对我爸爸，但是请你在出国以前继续陪我爷演戏好吗？一平，你这么关心你爸爸，是我认识你以来一直希望见到的，总算让我见到这份珍贵的感情。一平，我会陪你去见你爸爸，一直到我出国那天。那我们还等什么？马上到医院去吧。好，妈，我们去了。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雪晴和那个姓魏的，终于有了这一天。李副官，我毕竟是活着等到这一天的。哼哼，啊，你说，这世界上有没有天理，有没有正义？司令，九姨她是自动投案的，可见得她也有良心发现的一天，也有知错的一天。别再称呼她九姨太了，自从她欺骗我那天开始，她就已经不再是我们陆家人了。你知道吗，李副官，我最痛恨雪晴的地方，不只是她欺骗我，而是她这些年来狐假虎威，做了许多莫名其妙的事情。哎，例如你吧，李副官，他差点让我失去了你这个老兄弟呀。司令，正德早就不生气了，这件事情请司令千万不要放在心上。你们两个怎么不说话呢？一平，你过来。我记得我鞭打你的那天你说过的话，你说我们大家都会得到报应。我还记得有一次你和雪晴冲突起来，你说老天有眼，我们都会受到审判。爸，你知道我脾气不好，我一生起气来就会口不择言，我并不是。我没有责备你，一平，我只是在回想你说过的话。你都说对了，有一天我们都会面临审判，你也会。希望审判来临的那天，我们都还有一些力气。主官，你也过来。主官，你要保护一平，让他在面临审判那天能够站得很稳，站得很牢。伯父，一平不用我保护也会站得很稳，站得很牢，因为在他内心深处充满了热情和善良，
他习惯用仇恨来武装自己，事实上他却充满爱心。伯父，一个充满爱心的人怎么会怕面对任何审判呢？你知道吗，淑焕，你这小子在我们家庭里引起的轩然大波，但是我还是真心的喜欢你。但愿我不会辜负你的喜欢。伯父，你知道吗，有一天我也会面临审判，我只怕我才是那个站不稳的人。淑焕，你放心，如果你指的是上天的审判，我会比你先报到，等我报到了之后，我一定会帮你疏通疏通你做的那些个错事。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。伯父，你们走吧，我想休息。雪晴，雪晴，当初我要是没有把你从戏班里挖出来，你今天也不会落到这样的地步。你有你无可奈何的地方，你也有你可怜的地方。但愿上天对你的审判也能从轻发落。我们家的悲剧好像永远都演不完似的。魏光雄落网的消息将会是明天报上三版的头条，大家最好都有个心理准备。妈是共犯，虽然是主动投案，罪名也不会轻的。那他一定会坐牢了。妈怎么会去投案？他为什么要投案呢？孟平，理智一点好不好？魏光雄迟早会落网的，伯母去投案或许还可以获得减刑，要是不投案，将来被捕罪名就更重了。他会去自动投案，一定也是经过痛定思痛后的决定。如萍的死他不会不知道的，天底下哪有做母亲的知道自己女儿死后还能无动于衷呢？天哪，是我赶走了妈。如萍死后妈来过，可是我把她赶走了。什么？你把妈赶走了？尔豪，你现在追究过去的事情已经没有用了，现在最主要的是以后的事情。是啊，是以后的事了。我是下午得到的消息，消息证实了以后，我跟徐超立刻分别去打听。我负责打听妈被拘留在什么地方，徐超负责打听尔杰的下落。对呀，尔杰现在在哪里呢？徐超说他一有消息马上到这儿来，到现在还没有来，八成还没打听出来吧。至于妈，我已经打听出来了，她现在拘留在什么地方。案子很复杂，看样子会拖得很久。妈会判什么罪谁也不知道。我想我们对妈已经是爱莫能助，可是尔杰毕竟是做了我们十年的弟弟，我们绝不能袖手旁观。孩子是无辜的，为什么要让他承受大人的罪过呢？二号，我去看。谢谢啊。我得到尔杰消息，他现在正在爱爱孤儿院呢。孤儿院？你有没有弄错？尔杰他有父有母，为什么会被送到孤儿院去呢？你才糊涂呢！现在他父母全坐牢，你以为监牢里会替你铺设托儿所啊？总之啊，千真万确的，他现在正在孤儿院里啊。哎，反正今天已经晚了，咱们明天一大早再一块去接尔杰吧。啊，不知道孤儿院肯不肯让我们把尔杰带走。
我已经问过了，院方说只要尔豪出示身份证明和户口名簿就可以顶回尔杰了。毕竟啊，尔杰在户籍上还是陆家人嘛。许超，谢了，这件事你办得很周到。不必谢了，如萍生前对这个小弟弟最宠爱了，就算为了如萍，我应该要做的圆满周到。陆二杰就在那儿，手续都已经办清楚了，你们可以带他回去了。他来了以后还没笑过呢。谢谢。二杰，大哥来接你回家了。大哥来接你回家了。大哥，二姐，还有我呢。梦萍，小姐姐，二姐，小姐姐，梦萍姐，二豪，你什么时候听过二姐这么亲热的叫我们？小家伙从小就没规矩，直呼我们名字的。鸡哥哥，二姐，方姐姐，二姐乖，鸡大哥，二姐，如萍姐为什么没有来？二姐乖，如萍姐也来了。他正在天上看着我们。为什么？对，他从此跟我们在一起，我们走到哪里他也跟我们走到哪里，他永远跟我们在一起，不会离开我们了。对，他永远跟我们在一起，不会离开我们了。大概没见过尔杰吧，他是尔豪的小弟弟，大概在他出事的时候你已经离开陆家了。我在想，如果我那个孩子还活着，也有这么大了，方宇，你放心，过去的种种在我心中已经不造成伤害了。对于你，我更是充满了感恩的心情，我诚心诚意地祝福你跟尔豪。你千万不要介意我，否则我在陆家真的待不下去了。可云，是真的吗？你所有的结都解开了吗？真的，对尔豪，他只像是我的哥哥；对雪莹，我一点仇恨之心都没有。知道他投案了，我对他只有怜悯。
和同情。来见见可琳姐。大哥，是不是我们家没有了如萍姐，所以有了可琳姐？对，对，二姐，我们家失去了一个如萍，又回来了一个可琳。二姐，可琳姐会像如萍姐一样的爱你。可琳姐，可琳姐，可琳姐。又从灰烬中重新建立起来了。在这一刻，我对一平的仇恨似乎都减轻了。虽然我还是认为一切痛苦都是因他而起。或许大家都错怪一平了，他除了爱上舒缓之外真的没做什么。回来了，我们现在一起去看妈妈好不好？主要是告诉你，我们是你的儿女，不管你做了什么，这个亲情是斩不断的。
永远爱你。儿啊，你还这样说，你还敢这样说？我以为你早就已经恨透了我，恨不得永远不要见到我，永远都不要听到我名字。妈，不要再说，妈，我不是来自你。原来你离开过我们，我们来叫你啊！妈，你为什么要一直哭啊？子豪，快想办法啦，你妈妈回家。妈不能跟我们一块回去，妈要在那住一阵子，不过我们可以经常来看她。身体就一天不如一天了，现在住在医院，医生说他已经耗光了他的生命力。真话，是我害了你，是我害了你。世界里从来没有任何一个人去体会你的寂寞。人必须要经过多少的挫折跟打击才能够成熟。你放心，我能够体谅这一切。可是我做了些什么？我生命里的两个男人，一个因我而卧病在床，
一个因我而锒铛入狱，而我自己当年带着枷锁在太上唱赎罪，被黑豹子一眼砍中，没想到我还真的坐了牢。王姐姐，时间到了。妈，我们会常来看你，你自己都保重。啊，你们真是我的好孩子，我真的后悔。我多希望一切能够从头再来啊！妈，妈，你要什么时候回家？二姐，妈不能照顾你们，你要好好的，知道吗？你们也要好好的。会的，妈。经过这么大的风浪以后，陆家的人都会坚强的活下去，活得好好的。陆家的人，包括依萍吗？她好吗？妈，如果你心里面现在还在怨恨依萍的话，那么我告诉你，他不好，应该说很不好。舒缓离开他了，他现在一定痛苦极了。宵夜给你们吃。妈，你慢一点，说不定舒欢来这儿只是说两句话就走。保姆，你不用弄东西给我们吃了，但是我也不会说两句话就走的，我有很多话要跟依萍说。依萍，我今天晚上来是因为经过一番彻底的思想分析和反省，我觉得要离开你简直是做不到的事。苏慧，你在说什么？我在说我离不开你。我一直在想，我一直在想你爸对我说的话。他说要我把对如萍的追悼化为对你的爱心，他又说要我们马上结婚，不要让他抱着遗憾离去。他又很郑重地把你的手交给我，要我保护你。依萍，抛开我自己的感情不说，即使为了对你父亲的尊重，我也不该离你而去。淑慧，你真的想清楚了？你真的想透彻了？你要为我留下？你不觉得如萍还站在我们中间吗？我想来想去，如萍是那么善良，她自杀前绝不会心怀恶意，存心要拆散我们。假如死而有灵，她在天上一定宁愿看到我们快乐的相聚，绝不忍心看到我们悲痛的别离。一定是这样的，如萍那么善良，她绝不会忍心拆散我们。在黎明中，她应该会保护我们。所以，我想通了，即使如萍站在我们中间，她不再是我们之间的阴影，而是我们之间的阳光。舒缓，
说，我们再也不分开，我们再也不分开。我早就对你发过誓，不论轮回多少次，我们生生世世永远不再分离了。是不是在叫我？我确实叫你，用我的心在叫，没有用我的声音。我不相信你能听到我的呼唤。你知道我能听到的，只要是你的呼唤，我一定能听到的，不管你在地球的哪一端。我刚刚梦到你，梦到你来说，你真的来了。你为什么不按铃啊？为什么不敲门呢？万一我不出来，你就在这儿站一夜吗？大概是吧。你这样干什么呢？我想跟你说些话。什么话呢？要我珍重，要我勇敢，和我说再见吗？一萍，原来你要走了，你真的要走了。什么时候的飞机？明天吗？不是，既然不是明天，就不要告诉我日子，千万不要告诉我日子。你要走的那天你就走，不要让我知道是何日何时。总之，明天你还是我的，明天你还要陪我去看爸爸。一萍，一萍，梦梦，从此后
海浪，暗夜汹汹，恨夜汹汹，从此后天不